碧瑶，你过得好不好？那天在小池镇，我那样对你，你肯定是气坏了。可是，唯有让你回到你爹的身边，才能够减少对你的伤害。希望你在鬼王宗过得好一些。就算是真魔开战，我们也不要遇上。你也好奇他为什么会亮啊？因为这个嗜血珠跟碧瑶的合欢灵是有感应的。你知道碧瑶的下落？这个我曾经在焚香谷书阁中的灵兽谱上看到过。此黄鸟生性属火，木生火，所以它喜欢神木之精。果然，一诱就诱来了。师妹果然聪明，只是不知道张小凡会不会来找这只鸟。上官师叔的法阵不会出错吧？碧瑶，碧瑶！你醒了，枉你们自诩名门正派，魔教之间交手，尚且光明磊落。堂堂焚香谷前辈，竟然不择手段，劫持我一青云弟子。你若知道自己是青云弟子，就不会助那狐妖盗窃玄火剑，更不会跟魔教妖女同流合污，藏匿宝物不还。你的所作所为，跟魔教妖人有什么区别？那是因为你们焚香谷弟子拿着镇派之宝，横行霸道。丢失了炫火剑，却要迁怒于人。狐妖也是生灵，修行之人本应顾念天下苍生。妖怪、人族，只要不作恶，都应该一视同仁，何必赶尽杀绝？一派胡言！这些歪理都是你青云门师傅教的吗？难道魔教盗窃了诛仙剑，你也会用这种理由来搪塞？我门中的诛仙剑不会丢，也不会让门下弟子拿着诛仙剑狐假虎威，仗势欺人。你若是让那妖女归还玄火剑，我可以放你一马，不计较青云教徒无方之苦，也会在你师父面前替你隐瞒此事。休想！
师叔，张小凡吃软不吃硬，想必不能屈服。你有办法吗？据我所知，那魔教妖女对他一往情深，不如拿她做人质，让那魔教妖女拿玄火剑来换。少主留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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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野狗，少主，前面就是正派的地盘，鬼王有令，让咱们不要轻举妄动啊！那你怎么会来啊？我是接到鬼王令的传信，我就赶过来了。少主，是不是都想起来了？你怎么知道？我刚才碰见秦无言了，我问他少主在哪儿，他黑着个脸，差点要揍我。他还说，有机会一定要杀掉张小凡这个祸害。我就大概猜出来了。你以后不用再怕他了，你是我的人，他不敢对你怎么样。走，去那儿看看去。哎，别，千万不可呀！你要去那边，那鬼王肯定会要了我的命的。亏我把你当成我的跟班，你不是说愿意效忠我，为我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吗？怎么，这点小事都办不到？你不去啊？我自己去。哎，别，少主，不可呀，少主，不可呀，那边太危险了。好狗不挡道，让开。哎，别。回去也是被鬼王骂死。那我就誓死保护少主周全就是了。陆师妹，阿相，你也来了。对啊，我们天音阁也派了不少弟子过来，刚刚到。小凡呢？你没跟他在一起吗？小凡一夜未归，我担心他出事，正要出去寻他。一夜未归，这不像是小凡所为，会不会遇到魔教的人了？艳红师妹，干什么？请问燕师妹可否见到张小凡？奇怪，你师弟不见了，你跑来问我做什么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师弟素来与魔教妖人有来往，兴许他是跑到魔教妖人那边喝茶去了。你们焚香谷弟子都像你这般做贼心虚、信口雌黄吗？你说什么？若不是心虚，方才为何刻意躲闪？我那是与你话不投机，自然避之不及。我只是在问你可否见到张小凡，而你却说小凡不见了，你又是怎么知道的呢？我只是猜测罢了。好，那我也可以猜测。小池镇之事，你们对张小凡怀恨在心，所以这次张小凡失踪，多半与你们脱不了干系。陆雪琪，你少在那污蔑我们！你那师弟多半是见色忘义，投奔的妖女去了吧？有本事你就去魔教找他们呀！哎呀，好了好了，都是正派同道，不要生了和气啊！谁跟他是正派同道？真不知道你们青云门是怎么教弟子的，一个两个的，不是勾结魔教，就是和妖怪为伍。陆雪琪，你敢动我？陆师妹息怒，师兄救我！我师妹言语都有冒犯，我替她赔罪。李师兄，昨夜小凡忽然失踪，你可知情啊？张小凡失踪了吗？在这胡岐山当中，到处都是魔教之人，要是碰到魔教高手，那可就麻烦了。陆师妹，我们之前虽有嫌隙，但也不至于在这危险的地方大打出手。不如这样，我帮你们找。不必了，他也许去查探魔教动向，未必会有危险。我跟阿相四处找找便是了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先带我师妹离开。如果你们还有什么事情，再通知我。走。你觉得他们说的话可信吗？当然不信。
态度转这么快，必有蹊跷。我们先不要打草惊蛇。对啊，现在魔教对我们虎视眈眈，我们正教之间不宜起争执，先分头去找吧。对了，有一只小黄鸟一直跟着小凡，如果能看见小黄鸟，那小凡就能找到了。少主，等到了正牌那边，我先扮成天音阁的弟子，到焚香谷那边捣乱，让他们自相残杀。就你这脑袋，还想使用反间计？打扮成天音阁的弟子，你的样子啊，一露面就被人识破了。不，赶紧给我找人去。找人？找谁啊？张小凡啊！哦，原来少主是来私会情郎的。你再敢胡说八道，小心我撕你的嘴！小凡呢？你问我，我还想问你呢。他去哪儿了？他没跟你在一起吗？肯定没跟我在一起啊。没在你们那边吗？陆师姐说他一夜未归，正到处找他呢。啊？不对啊，他如果在我们那边的话，我不会没有消息。小凡没跟你在一起，也没跟陆师姐在一起，难道是焚香谷？焚香谷对玄火剑志在必得，说不定小凡已经被他们关起来了。这次焚香谷来了很多高手，可是我们现在没有证据，不能强行去要人啊。就知道你们这帮正牌弟子个顶个的自私虚伪。别啰嗦了，阿香，你现在去焚香谷那边暗中找一找。野狗，赶快回去找帮手，就说我被正派抓起来了。啊，少主，骗鬼王不好吧？你别废话了，照我说的做。焚香谷那边的人不好对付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我担心小凡会有危险。快去啊！哦，好，你注意安全啊！师叔，我感觉陆雪琪已经开始怀疑我们了。到时候，如果青云门的人来了，那就不好办了。我觉得应该尽快要挟鬼王宗，让他们拿玄火剑换人。哼，愚蠢至极！鬼王怎么会拿玄火剑去救一个青云弟子？你们别痴心妄想了。他若不换，就用你的命祭玄火剑，把他压下去。向鬼王宗发令。是。我们抓住了你的重要人物，要是想救他性命，那就乖乖奉上玄火剑，否则别怪我下手不留情面。不好了，宗主，不好了！少主跑到正牌那边去打探消息，被焚香谷的人抓住了。什么？我倒数10声，要是你们再不出来交换，那我就动手杀了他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，放了他！碧瑶，你们要的东西在我手里。
寻。爹，救他！好像青云门的人要来了。带他走。看来方才有一场恶斗，而且还都是高手。师妹啊，看来我们是来晚了，否则就可以跟魔教好好的打一场了。哼哼，离上次正魔大战已逾100年，时间过去这么久了，想不到师弟还是如此的冲动。哼，师兄啊，我们来此就是为了跟魔教一战，难不成我们还要好商好量的合起一团不成吗？两位师兄，焚香谷和天音阁已经到了，若让小辈们看到你们如此争执，丢的可是我们青云的脸面。师傅，雪琪，见过师傅，二位师伯，起来吧。你的脸色为什么这么差？方才是你与魔教妖人在此交手吗？徒儿也是听闻这里有动静，才过来查看的。哎，师侄，你没跟小凡在一起吗？难道这小子下山久了，怕了我这师傅不成？啊？师伯，小凡不见了。大战在即，杀伐果断的鬼王竟然自损修为，出手救一个青云弟子。张小凡之事，宗主自然有分寸，你就别管了。不就是想招揽他到鬼王宗吗？只可惜，张小凡是不会背叛青云门的。宗主这是白费功夫，要么养虎为患，要么放虎归山，后患无穷。宗主毕竟是救了他，他不可能这时候反脸吧？这小子油盐不进的，还真是难说。他体内的天书算是救了他一命，否则挨了上官侧一记寒冰掌的重击。就算是有玄火剑替他驱除寒毒，恐怕也回天无力呀。玄火剑还是落在了你的手里。没有趁机取出你体内的天书，还以为你会说个谢字。鬼王要我如何相信？若是旧事重提，不如干脆一点，杀了我。爹，小凡的伤刚好，你先让他休息一会儿，你先去忙别的事吧。表，看在他舍命救你的份上，我可以替他疗伤，留他性命。但是两方交战，不得不放。来人，宗主，把他暂时收押起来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得放他离开。爹。
我们尚未去找青云门理论，3位倒有脸先来找我们了。我们也是刚到流波山，听闻上官兄与魔教交过手，所以特来拜访。你说这话何意？恕晚辈无礼，这要问你们青云门了。培养出勾结魔教的弟子，是何用意？哼，知道自己无礼，还要信口开河。谁勾结魔教，话得说清楚。如果没有真凭实据，那就是在诋毁我青云的清誉。等你师父出来，我可少不了要跟他理论一番。有无诋毁，你们可以先去魔教找到张小凡再说。既然没有找到张小凡，为何言之凿凿，诬陷他人在魔教？陆雪琪，从于都到小池镇，一路包庇你那好师弟，说我诬陷。今天你师父师叔可在这里，你敢说你没有见到过魔教妖女与那张小凡关系匪浅吗？究竟怎么回事？陆师妹，你来看看，这可是跟着小凡的那只小黄鸟。正是，从哪里找到的？后面的一所陋室内，被困在法阵里。姓邝的，你一个天音阁弟子闯入我焚香谷地盘，想做什么？嫣红，你们在于都以强凌弱，被小凡教训了，便想徇私报复。我们同是正教弟子，你这样挟私报复，囚禁同道，合适吗？要不是张小凡从中捣乱，玄火剑何至于落入鬼王宗之手？如今我们拿他当人质，让妖女交出玄火剑，有何不可？你说什么？我李寻师兄因他受伤，性命堪忧，他这是咎由自取。艳红，劫持同道为人质，跟魔教做交易，换一个根本得不到的法宝，简直卑鄙无耻！若非张小凡勾结魔教，何至于此？够了，都给我闭嘴！不得无礼，都给我退下！诸位，咱们数十载未见，久违了，久违了，久违了。玄火剑乃焚香谷至宝，弟子情急之下，难免言语冲撞，还望各位不要放在心上。这个是自然。你我3派今日齐聚一堂，千载难逢。为了大局，我们应该共同对抗魔教，切莫在此时产生内讧，以免给敌人以可乘之机啊！苍松师兄所言甚是啊。上官先生，我看咱们还是先设法为李寻失职疗伤，其他的事嘛，咱们从长再议。那就有劳各位了，请，请。小凡跟碧瑶在一起，应该没有性命之忧了吧？正是因为跟碧瑶在一起，才更难脱跟魔教勾结之嫌。倘若魔教从中离间，别说焚香谷，就算是师门，也不会轻易饶过他的。这李师侄所中的乃是万毒门的障目之毒，而且现在毒已入气血，性命垂危呀！都是那张小凡，以寻儿的身手，怎会被那秦无言所伤？听闻这毒公子乃是魔教中新一派的高手，令师侄不敌受伤，这跟张小凡有什么关系啊？张小凡几番私藏玄火剑，后交于鬼王之女。寻儿和艳红情急之下，压着张小凡向魔女讨回玄火剑，不想魔女狡诈，集结了众魔教高手，重伤了寻儿。之后张小凡又与鬼王一起离开。你觉得这事儿跟张小凡没有关系吗？是非曲直，待我等调查清楚之后，一定让张小凡给大家说清楚。若张小凡待在魔教不回来，你找谁说清楚？张小凡他是我的徒弟，断不会背离青云门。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现在是大敌当前，上官先生，
李世之的伤势拖延不得，咱们现在得赶快请青云的各位一起帮着运功驱毒啊！驱毒不怕，问题是张小凡。哎，田师弟，我们远来是客，听听人家主人的安排吧。彪说你在于都的义庄蹲点，你跑这儿来干嘛？我是鬼王宗弟子啊，我能不来吗？别说我，先说说你。你这次真的闯了大祸了，我们少主真的特别生气。你还说我，你是他的跟班，你怎么看着他的？你为什么让他跑到正道这边来啊？万一他要是被上官策抓住了怎么办？我有什么办法呀？有本事你跟他说去。我还不是为了见你，才跑到你们那边去的。后来碰见阿相，得知你被抓了，半点犹豫都没有，立马跑过去救你。人呐，这一辈子能碰上一个愿意为自己赴汤蹈火的人，不易呀。你就不能知趣一点，对我们少主好一点，少惹他生气。我也不想惹他生气，可是个球！你要是真心喜欢，哪有那么多可是啊？宗主，我派精锐进出，大动干戈，打草惊蛇，就只为了救你一个人，险些坏了我的计划。你每次出现就大张旗鼓，你到底是何居心？张小凡，我就这么一个女儿。那天在胡岐山，我问过你一次，如今我再给你一次机会。现在我落入你的手中，你要杀就杀。哎，你堂堂一个魔教的宗主，成天说服一个青云门的弟子弃明投暗，你烦不烦呀？你以为我当真是为了顾全你的性命吗？数千载以来，正魔水火不容，死伤无数。那所谓的暂时的和解，都只不过是一些场面上的话。你没有经历过当年那场大战的惨烈，更不会知道我们之间为什么会有这么深刻的仇恨。一旦大战将至，你若是死在了我们鬼王宗的人手里，碧瑶一定不能善罢甘休。我有时候看到他，就像看到当年的小痴，他的娘亲。张小凡，不仅仅是为了碧瑶，你心中的信念，人生于天地之间，究竟是为了什么？我只是希望天下苍生，不再有战事。当年草庙村的悲剧，永远不要再发生。正也好，魔也罢，希望各自都能够和平相处。你想拿到玄火剑，为的就是复活兽身，我是不会让你得逞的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加入我派又何妨呢？倘若有一天你能修炼成在我之上的地位，门派的未来如何，还不都由你说了算吗？人都有放不下的责任，身不由己的理由。这些年，我也已经很累了，可是我有放不下的责任。否则的话，我们鬼王宗一定会被你们正道彻底的追杀剿灭。张小凡，我给你3天时间，如果你还是这般坚持的话，我只能拿你去献祭，去喂魁牛了。
爹，你要对张小帆做什么？如今玄火剑你也拿回来了，人你也抓回来了，他还为了保护我受了伤。爹，你就不能放他走吗？放他走？让他到正派那边去通风报信，告知我们的位置吗？他不会这么做的。即便他不会这么做，第一卷天书还在他体内，这小子的功法又是错综复杂，如今嗜血珠还在他身上。这次为了玄火剑得罪了焚香谷，他回去，正道不会容他。你说的这些他何尝不知道？但是他还是不会忤逆他的青云的。爹，你就放他出去吧，这么强留他又有什么意思呢？好吧，3日之后待我们拿到魁牛，自然会让他离开。不过在这之前，你绝对不能放走张小凡，免得再生事端。否则他回到正派那边，抵死顽抗，跟你爹来个同归于尽，你说爹是杀他还是不杀他呢？我听爹的安排就是。爹，你不能再动他了。怎么，连爹的话你也不信了吗？我也希望我能相信爹。出来吧。无言本有一事想与宗主商议，没想到碧瑶会过来。无意中窥听到你们父女的谈话，还望宗主见谅。无妨。找我何事？我与张小凡几番交手，此人性情固执，难以相负。不过，我有一个一箭双雕之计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哦。尚不知魔教会有什么阴谋，我们应该商议出一个对策，以免他们趁机攻入。先前我天音弟子探回消息，说鬼王正在寻找魁牛。据《神魔异志》记载，魁牛乃上古神兽，状如青牛，三足五角，吼声如雷。他久居深海，3000年才得以出世。一旦出世，是风云起，雷电作，人们称之为雷神坐骑。如今这魔教是煞费苦心，大举而出，说不定他们是在准备一个叫四灵血阵的邪法。四灵血阵？莫不是要复活这兽妖？不管鬼王拿他要做什么，其目的肯定是不简单。也不知这魁牛何时何地能够现身？不管那么多了，既然鬼王宗在此寻找，我们倒不如守株待兔，等候时机。还等什么等啊？
寻赶尽杀绝，欲借玄火剑屠害无辜狐妖。小凡迫不得已才出手相助。混乱中，玄火剑被碧瑶抢走，与小凡并无关系。糊涂！为师一直知道那是你的心结，难以释怀，所以为师才严加督促你勤修功法，希望有朝一日你能除去心中的恐。这次也多亏了张师弟，助弟子解开了心魔。弟子却不如他。这魔不两立，黑白须分明。张小凡的言行已经违背了正派中人的原则，你不可以再相信于他了。师父，不要再说了。张小凡之事，我与你师伯自有计较。你回去好好休息吧。是。爹，你回来了。嗯。小凡的情况如何？他被魔教抓走了，现在暂时还顾不上救他。什么叫暂时顾不上啊？爹，小凡看似温柔，实际上很倔强，我担心他会被魔教的人折磨。要不，咱们现在连夜去救人？灵儿，你这不是胡闹吗？啊！现在魔教情况不明，我们就这么冒冒失失的进去救他，不但救不了他，反倒是打草惊蛇，陷他于险情之中。可是什么？灵儿，你是不是听到什么传闻了？哎呀，都是焚香谷的弟子到处造谣，说小凡与鬼王之女有勾结，要招他为女婿。哎呀，亏得大家还是同道。小凡那么老实的人，怎么可能与魔教有勾结？简直欺人太甚了。好了好了啊，不急哈，爹会想办法把老七给救回来。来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小凡，你在于都城中仗义相助，护我姐妹周全，我感激于心。今日我并非来做鬼王的说客，我只是想劝你认真的考虑一下，要不要留下来。鬼王有惜才之年，碧瑶又待你情深意重，再反观正派李寻等人，俱是些虚伪自私、嚣张跋扈之辈，回去有什么意思呢？还不如待在我们这儿，更快意恩仇，逍遥自在一些。是啊。一念成执着，沧海变荒漠，轮回中，我像飞鸟经过，记忆中停泊，点一盏烛火，那微光能否照亮寂寞？听雨声。